位在山边的秀林乡也在下午两点的时候举行了预防性的撤离。秀林乡民代表、村长、警方还有军方的协助之下呢，让一些民众可以来到收容所进行安置。中度台风小犬4号晚间将会带给花莲豪雨的警示发生。秀林乡位处于浅势溪柳山区，有28条都在9个村之内。秀林乡公所在应变中心在4号下午2点开始进行预防性撤离。秀林乡民代表会副主席丁立芳、水源村长洪明辉、巡守队员、军方和警方一起来挨家挨户来进行撤离。接下来就接到那个行政命令下来，这次台风要进来，要冲击到台湾了，所以说做预防性的那个撤离，所以说跟代表的干事一起啊，协同那个警方还有军方一起来撤离小水这里的村民。为了维护他们的生命财产安全，所以要撤到收容站那边。今天就是接到村长的电话，就是来协助村长，然后也来协助我们军方跟警方来一起来为我们小水源的收容的人，然后来做一个撤离的那个安全，也为了他们的安全着想，所以协助他们就是就这样。秀林乡长王贵表示，由于中度台风小犬带来丰沛的雨量，加上秀林乡位处于山区，九个村共计有28条浅势溪流，由于台风路径所带来丰沛雨量，会造成土石流的情况发生。而秀林乡公所在应变中心可以说是严阵以待，做好撤离的工作，来保障村民的生命财产安全。记者蒋永雄报道。